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妮妮，今天要带给大家兰屿之旅。在开始之前呢，先为大家科普一下兰屿。兰屿位于台东外海，隶属台东县。我们从后壁湖搭船，航程约2个半小时就到咯。这次的潜水旅游由淡水尾鱼 Diving Club 所带团，他们有提供体验潜水、潜水证照以及国内外潜水旅游的规划，连结呢已放在下方的介绍栏，欢迎询问官方 Instagram， 一起加入海洋世界吧。航程很快就到了，打开气瓶阀，着装完毕，等待导潜的指令，就可以依序下水咯。缓慢下潜的过程中，心中想，原来这就是大家口中的兰屿蓝，无法用言语形容内心的撼动。这一潜是兰屿最有名的潜点——八代湾沉船。八代湾沉船是一艘韩国籍远洋货轮堡垒号，1983年由日本出发，开往新加坡。行经小兰屿时，因为天气不好，导致船舱无处礁石，船体波动，海水慢慢的灌入。最后，船厂决定把船开到了现在的八代湾位置，让堡垒号沉于此地。它也有一个非常美丽的名字，叫做沉睡在海底的巨人。因为深度毕竟40米，我们没有办法做太多的停留，很快的来到了5米3分钟的停留时间。伙伴们缓慢的上升，准备结束这一支潜水。相信八代湾在大家的心里都留下了美好的记忆。水面休息时间，大家玩起了跳水游戏。兰屿啊，连港口的海水都很干净哦。这一潜本来说好大家要一起下水的，但不晓得为什么却一个一个都偷跑了。不过看大家忙碌的样子，真的是非常可爱呢。很幸运的，我们遇到了放流，完全不用踢动，只需要跟着流往前走，注意自己的深度就好。这一潜我们叫做舒服潜，因为黑潮流通，兰屿常年的能见度可达50米以上，是台湾潜水的圣地，水温更可达到30度，相当的舒服。也因为兰屿未经大量的开发，海底生态相当丰富多元，潜过兰屿之后，真的是荣登台湾心目中的首选呢。快乐的时光总是过得特别快，难怪啊，人家说来了兰屿之后，仿佛会得到兰屿病。回到本岛啊，还对兰屿念念不忘。兰屿真的是台湾的一块宝地呢。谢谢收看妮妮的凹豆日常，我们下次见喽。